阿强，这个都是我的家人。嗨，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的家人，我是姚元浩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的弟弟，我是陈汉典。那我真的要特别感谢 Nicky 哥，真的要谢谢他，因为我都忘记他这么会唱歌了。谢谢你再让我们重温旧梦，对不对？好，再下面一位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的朋友，我叫张宏杰。哥的宠物，方圆，谢谢。方圆。啊。耶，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的妹妹吗？对，你就是。我是芝芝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的粉丝。火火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的头号粉丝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的 brother， 我是七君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，还有红队的小老弟，我是 Peter。大家好，我是 Nicky 哥的小儿子。好，对我真的没有想到那个我们录这个全明星运动会会变成这样子，是不是？你知道吗？我刚刚坐在下面，你唱的每一首歌，我旁边的小杰都在抽动。我都不知道怎么安慰他，你知道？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安慰他，我只能说他的每一首歌都很难过。等一下，你自己也抽动得很厉害，你不要讲小杰。不是，是因为小杰影响到我。对，你的手不知道因为什么一直在抽动，因为小杰影响到我，他抖动，他抖动影响到我。整排我们都在抖动，因为我们听的当然有感觉啊，一定会有 feel。太有感觉了，真的，因为都会有一些投射，我想到我的初恋。对啊，哇，我也是不停的在抖动。对，很感人，还是真的非常感谢你们。然后我就觉得我们全明星运动会，我们真的努力了，每个礼拜就是为了那个比赛。然后在这里也谢谢你们。可是我觉得我们输了有一个原因，是因为我们的队长，他很烂 ，loser。谢谢。